进阶品香工具推荐：打碎机、打粉机。今天我们要打的是上礼拜直播的时候预定的碳化的附生，但不是附生红土，它是产自于越南附生的一个壳料，但碳化的严重，差一点点，我认为再放个几十年、几百年就可以变成5成了。它现在是这个状态，之后就会上社团。在这打掉之前呢，我还是跟各位推荐一个工具，你要玩沉香嘛，更为粗暴好用，这个一定要去找一下。你上虾皮还是上一些购物网站，或者是五星行去找一个粉碎机。以前啊，有一些朋友他们买来材料之后，他说他用磨豆机去磨，我没有买过磨豆机，但我认为可能效率上会不太一样。那这个在各大五金行都找得到，它有分尺寸，就看你的使用量大小。不过这机器是这样啦，我还是认为买大不买小，买大一点你小小用也 OK 啦。你买小，你就要分好几个批次去打，这有什么好处嘞？假设有一天呢，你开始玩到一些比较高端的沉香材料，公克上百块、上千块、上万块，买了材料之后，当然你可以用电子熏香乳先去做一个品鉴，再来你就是把它打成粉，在日常做使用。那你玩到一个高端沉香的时候呢，我们讲一点消费者心态好了，有一些人会这样，他认为他去买现成的，完全不知道又买的那么贵，可能10公克1罐，买了上千块、上万块，又怕别人会去混东混西的，所以那干脆自己准备一台这样的机器，自己买材料回来自己打。所以现在跟你展示一下，这个打之前你里面一定要清干净，每一次打的材料呢，它的味道才不会相互影响。这个材料就这样依序给它放进去，有一些比较大，你直接放进去它可能不好打，你把它掰小一点，这在打的时候会多多少少有点噪音，所以你自己要注意一下这个噪音的问题，你的所在环境。我们一次不要打太多，来啊！注意听里面声音还有噼噼开开的，对不对？代表里面还有一些相对来说比较大块的材料，你还没有打完。然后打的过程当中呢，你记得要前后这样子摇晃，这样打的会比较均匀一点。那要打到什么样算停呢？第一个，温度过高的时候，你就把它停下来，让它冷却一下。再来第二个，等一下再开机，你注意再听一下那个声音。你有没有发现后期的声音它是比较只有单纯机器在运转的声音，那就代表你打的是差不多了。那这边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千万不能马上打开，哇，马上打开之后它就烟雾弥漫，里面的粉就会飞出来，这个状况之下水泡就会比较多一点。所以一般来说，你这个打完了，准备要打开盖子的时候，至少要等35分钟，让它的粉末慢慢沉淀下来，之后我们再来打开。哦，香，甜，有够甜的这个状态。这边要特别跟你讲一下，这个只有同业才知道哈，在试粉末的时候，这边的味道会比这边还要好。至于为什么，我只能够经验总结。所以不是打完就没事了。你如果要整批粉或者整桶粉，味道是能够均匀表现，打完之后你还要去经过一个搅拌的程序。我们做香也是一样，要不然你就会发现，哇，今天点的味道很好，结果明天再点的时候味道就不怎么样，代表你的粉末是不均匀的。这个你一定要特别注意一点。然后像我这边打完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我们把它倒出来。哎呦，哎呦，哎呦。差点损失上万块。各位老板，这一次这个碳化的附生老壳，可以上脸书社团，脸书搜寻保洁项目。